各位来宾、观众，大家好啊！大家知道下个礼拜六，也就是我们中国人的一个七夕啊，七月七号，在这个地方跟大家预祝各位情人节快乐啊！特别跟大家分享双人枕头，这是道道弟弟的台湾的一个名曲。那我用特别用台湾的萨克斯风，这个是来自神冈的乐器，我们听看看，看国外的名牌的萨克斯风跟这个萨克斯风有没有什么差别。你尤其提醒各位，它的音色跟厚度音准，大家特别注意一下，跟大家分享，谢谢。